警方在中區驅散聚集人群之後，在灣仔和紅磡上巴士搜查乘客。警方說懷疑車上有參與過非法集會的人。潘耀星報導。金鐘清場後，大批防暴警察到灣仔英軍中心對開截停兩架104號巴士，警員上車搜查，要求乘客下車。部分人身穿黑衣，他們要在行人路排開，被警察打開袋搜查隨身物件。警員攤開物件在地下，全程拍攝過程。有人被搜出噴漆和防毒面具，部分乘客之後上翻車，巴士駛走。在銅鑼灣東角道，亦都有一批防暴警員截查兩個穿黑衫的女人。有市民不滿，指罵警員。大批警員增援。行後少少啊，麻煩。在紅磡海底隧道巴士站，亦都有大批警員截停打算埋站的巴士。乘客要下車，警員打開他們的袋檢查，又記錄身份。有人不滿，你們用什麼條例去截查這輛巴士呢？我一個市民絕對有權這樣問。不是，為什麼沒有權問呢？我們現在不是查你，我查你有權解釋給你聽，現在不是查你，關你什麼事啊？擾民咯，因為你普通遊行員，那正常集會話宣佈結束，那就要走的了。那你在這些位置截住啲人其實冇乜意思噶，因為我哋都係普通市民參加一個合法嘅集會嚟噶嘛。金鐘灣仔某啲車，我哋已經係知道有一啲參與過嗰邊嘅非法集會人上咗車，咁所以我哋先根據我哋嘅職權，我哋去進行呢一個檢查。例如一啲攻擊性武器啦，咁我哋都會係我哋嘅搜查嘅目標嚟嘅。佢又話已經加派人手，盡量加快程序。有線電視記者潘耀星報導。一手掌握有線新聞。